超大只的哎！对。哇！你看它在追它哎！哦，它加速了哎！哦！这后面最可怕。感觉随时会有鲨鱼冲过来。哦！好多鱼哦！好多鱼哦！他们在跑吗？哦！这是今天看到最惊悚和最可怜的一个画面。没错，我们的专属频道会员都开张啦，耶！就是我们有会员专属徽章在这里，接下来呢还有会员专属的贴图，这边这也是超可爱的，加入才会有，然后就是有秀丽的表情包，不定期的开许愿池，那周边商品的话也会有会员专属的折扣哦。那我们会不定期有会员专属的贴文，还有一些 NG 画面以及一些私底下的生活影片哦。社群看不到的，就在会员才会有。对，大家听到是不是很心动呢？赶快按加入吧！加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秀丽看球游击台。鸡腿姐，弟弟啊，好，没错，今天开场呢，我觉得呢今天很特别。我们现在问就是，大家有钓鱼过吗？很久以前钓过一次。如果这边有人钓过鱼的话，应该都会知道，钓鱼其实没那么简单，对不对？钓鱼的重点就是可能虽然我没钓过鱼，但是我大概知道就是可能要很有耐心的钓着竿，然后这样定住，然后你可能要等1、2个小时，可能才有几只鱼之类的吧。就是要有技巧，还有那个饵也是一个学问，就是你用什么饵才吸引到鱼这样子。那会吸引到王家饵吗？如果吸引到王家饵，我要当那个饵。但是我们今天重点呢，其实呢，我们今天是来看就是5个钓鱼师呢拍下了惊悚瞬间的影片。哦，惊悚瞬间。对哦，我觉得今天影片超可怕，而且我知道有很多人有那个大海恐惧症，对不对？就是可能看到深海然后又开始幽闭症的感觉嘛，就是会觉得超可怕，然后会有点快崩溃那种感觉，就是心闷啊，然后呼吸不顺。那叫大海恐惧症吗？大海倒是还好，我就有啊，我看到那种深海然后完全不见底的话，我就会超怕的。然后我也不太会游泳，所以我就还蛮怕大海的。或是有些人看过很多那种大白鲨的电影。今天大家看到最后一个，我觉得很可怕，又觉得待会最后有可能会想要哭哦，既可怕又可怜。好，那你看最后一个哦，今天的5个钓鱼师拍下的恐怖惊悚瞬间。好，看到这个你还没订阅我们的频道的话，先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就开小铃铛，然后记得追踪我们 IG 哦，追踪，来加入我们频道会员，还有记得按赞哦，然后加入我们的赖官网账还有 D 卡哦。大家想看怎样的影片主题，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好，那马上看第一个钓鱼师拍下的恐怖瞬间吧，我们看有多可怕 ，Let's go。OK， 好，那第一个影片呢，我觉得算是有人警示众人的感觉，对，就是警告大家不要这样做，就是呢，千万不要用手喂鲨鱼。应该没有人会用手喂鲨鱼，就像拿东西给鲨鱼吃啊。对，就可能鲨鱼到你前面，你就可能给它鱼肉还是什么的。太笨了，绝对不行。它一定会连手一起咬吧？对啊，它怎么会分出你的手跟肉？对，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个影片吧，来看它有多惊悚可怕。我们来看这个，它手有没有断掉？3、2、1，Let's go。Don't hand feed the sharks. Don't hand feed the sharks. 被咬了！ Luckily, Melissa Browning only received a bad cut on her finger from this scary encounter with a nurse shark. Oh my god! And she seems to have learned her lesson. 手断了吗？ Mindful of your surroundings and don't feed sharks. 哇，我这被咬住了。它把它拉下去的感觉。对啊，还拉滑倒。我靠！啊，刚刚女生也是够狂哎，她怎么可能这样直接喂鲨鱼啊？对，她应该刚刚是好像食指这边受伤，直接受伤一波哎。不管是任何动物啦，你在拿东西给他们的时候，真的是手不要直接过去这样子。对啊，不是啊，怎么会喂？它应该是野生鲨鱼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哎。对，但那种鲨鱼看起来不是那种大白鲨，应该是比较温和的那种，不知道什么鲨，小白鲨，类似吧，我不知道。OK， 好，我们看完第一个钓鱼时发生的惊悚瞬间，我觉得超惊悚、超可怕。对，真的不要去挑战动物，因为动物它根本就不会去管说哪一个是手，哪一个是食物。重点是鲨鱼本来就是吃肉的啊，对啊，它你手一过去，它就闻到肉跟血味道，它就一定会想要咬。如果它很饿的话，你就完蛋了，就拜拜了。好，我们看到第一个被鲨鱼咬到手的画面啊，那你觉得你给它惊悚指数多少？惊悚指数我给它8颗星，因为刚刚那个真的有被吓到，因为我觉得它那个鲨鱼咬到它的手，好像有点想把它拉下去的感觉，它还会跌倒。好，那我给它7.6颗星。我觉得真的蛮可怕的，大家不要这样做，大家不要亲手去喂鲨鱼，或是喂那种可能比较有攻击性的动物，这样要喂的话就给那种专业人士喂。好，那大家有什么想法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好，马上看这个影片，好 ，Let's go。
好，然后今天的影片呢，我们都会放在下方，我们都会把原链接放在下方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哦。好，下个影片呢，就是真实在钓鱼的时候啊发生的一个恐怖瞬间，好像就是有2个就是经验很丰富的，就是专门在钓鱼的专业人士，因为是专业人士，他就可能钓好几10年，但是他们钓到一条就是连他们也会害怕的鱼，代表那个鱼真的是很恐怖哦。没有看过的。对，因为这2个基本上来说就是应该什么鱼都看过，什么都不怕才对。结果呢钓到一条鱼，他们吓得要死这样。好，那看到鱼有多可怕。好，来哦，3、2、1 ，Let's go。Go。 Expected visitor. Wow, that's something big. You see that big flash of silver? Yes, I did. 然后是鱼要上钩对不对？哇，超大条的，什么鱼啊？不知道哎， You okay, Bill? 他们好像很怕哎，哇，超大的哎，什么鱼啊？尾鱼吗？不知道。可他们2个这么怕，代表这个鱼应该是很恐怖 Now, 哦 if。you're wondering why 2 very experienced fishermen are so afraid of a fish, then let me introduce you to the 40-pound giant barracuda. The species is known for its powerful jaws, aggressive behavior, and razor-sharp 哇 teeth. 好像食人鱼哦。 And even if you could get past all that, barracuda can't even be eaten Barracuda. because they're usually poisonous. 哦，它有 It's 毒 just 不能 all 吃， bad. 它是不能吃的鱼，然后又很有威胁性这样。然后被它咬到就不得了了。对，所以连2个这么厉害的专业人士都会怕，代表它的鱼真的很恐怖。哇哇哇哇，好可怕，而且超大只的。好，看完了，就他们2个专业人士钓到一条很大只，然后有毒的鱼，然后那个牙齿像食人鱼，对不对？就这样都很尖，对，尖的。感觉就是可以把人手咬断之类的。对，然后呢，他们2个基本上应该什么都不怕，但是结果他们钓到一条他们2个都会怕的鱼，代表那个鱼真的很恐怖。对，而且我觉得那个鱼看起来真的看起来蛮恐怖的。对，我有去查一下，它就是梭鱼啊。我没听过梭鱼哎。我也没有，这可能有钓鱼的人就会知道。对，这边有没有人钓过梭鱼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，或是你知道关于梭鱼的一些资讯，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刚刚看不是有个图片，它的那个牙齿看起来像食人鱼，像我呢？那双可爱吗？有梭鱼哦。好，那我们看完了第2个，就是2个专业人士钓到凶猛的鱼的一个影片啊，我觉得还蛮可怕的。那你给它惊悚指数多少？惊悚指数我给它6颗星，因为我觉得还好。那我给它8.3颗星。如果是我钓这种很恐怖的鱼啊，就是我当然也是会很怕被它咬啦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有点想让它再回去的，因为它也不能吃啊，所以钓它不知道干嘛。对，就让它回归大自然。OK， 好，那我看第2个影片啊，我觉得还蛮可怕的。大家如何可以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。我们看第3个影片吧 ，Let's go。 Go。好，第3个影片呢，我觉得蛮可怕的，就是呢，有一个人就是开着那个那种海上摩托车。海上摩托车啦，对，然后他在骑，然后好像看到一只鲨鱼，然后想要追上它，结果呢，那个鲨鱼呢反过来追他，直接撞他的那个海上摩托车。鲨鱼很聪明哎，我觉得。好，我们来看影片嘛，看到多可怕，我觉得蛮惊悚的瞬间。来哦，3、2、1 ，Let's go。Go。哇，超大只哎！对。哇哇哇哇哇！你看他在追他哎，哦，他加速了哎。哦，他直接撞他哎！哦，好险他的没有那个翻倒。翻倒很 Lucky Rider was unharmed and hopefully learned a lesson. If you chase a giant shark, 可是啊，他干嘛要追他啊？活该哎！哇，好可怕哦！我觉得鲨鱼真的很聪明哎，吓死人。鲨鱼我记得智商还蛮高的啦。通常大家不是说会在海滩遇到大白鲨吗？就可能游泳然后突然被大白鲨咬。我跟你讲，我想到我之前有看过电影，就很好笑，就是在叫做那个鲨龙卷风，哦，就是龙卷风里面全部都是鲨鱼。听起来很像。好，那我们看完了这个鲨鱼撞那个水上摩托车的影片啊，那我觉得还蛮可怕的。你给它惊吓指数多少？惊吓指数给它，这个我给它9颗星，因为如果那个鲨鱼这样撞它，然后如果它倒下来，然后说不定鲨鱼去攻击它的话，那就完蛋就车了。载机啊。那我给它9.4颗星好了。其实我觉得一开始追它就不对了，就是它可能只是好玩了，但是呢，它不知道那个鲨鱼看到它可能会觉得它有威胁性，就去撞它这样。所以呢，大家真的是不要去乱追鲨鱼，或是追一些比较有威胁性的，就是不要为了好玩然后去乱追，反而最后出载机可能是你这样。那我们看完这个影片，大家觉得如何？可以留言告诉你的想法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个影片吧 ，Let's go。 Go。好，下一个影片呢？我觉得我们现在来到最可怕的2个影片了。好，大概影片就是有个鲸鱼，它好像在追一群鱼，然后最后它跳出来，然后拍的人刚好就在旁边，所以超可怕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可怕的画面。好，然后3、2、1 ，Let's go。哦，看到那个鲸鱼的尾巴了，然后还有很多海鸥，对不对？然后很多，然后这边就是拍摄的人。
我们开始有大海恐惧症，我觉得光看就会有呀。就有一点。这后面最可怕，感觉随时会有鲨鱼冲过来。哦，好多鱼哦！好多鱼哦，他们在跑吗？哇， 2只吗？是吧？我靠，好可怕！哇塞！哇，他们吓爆哎！可是很震撼的画面。它是嘴巴吗？那种。对啊。如果是我已经下漏了。Just a little too close to being an accidental lunch for a couple of humpback whales chasing a school of fish. 他们是追一群鱼。哇，这两只同时啊，看完了哇！我觉得大海恐惧症直接爆发。虽然鲸鱼好像不是那么，因为像可能什么杀人鲸啊这么的可怕，没有像鲨鱼这么可怕，但是它的体积真的太大了，感觉你碰到它你就会吓死。对，而且很怕被它吞下去。好，那我们看完了这个第4个这个鲸鱼呢，在追一群鱼的一个画面啊，然后拍摄也刚好在旁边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真的蛮可怕，而且算是一个蛮珍贵的一个画面，拍到鲸鱼这样探出来的下去。OK， 好，那你给它惊吓指数多少？惊吓指数我给它8颗星，就觉得很惊悚啊，因为我觉得它在旁边很有可能，如果说刚好它位置偏一点，是不是它刚好上来就把它这样吃进去了？可能少一个团队的人。对，就整个吃，它嘴巴这么大哎。好，那我给它10.8颗星。Why？ 看到鲸鱼呢，真的是会吓死，而且呢就在旁边而已，如果游泳，然后呢，哦，我靠，你会疯掉啊！你就可以进去它的身体里面啊。对啊，我可以探索，我可以去拍几影片。对，就拍几这样子。让大家看看鲸鱼里面的胃的世界。大家想看这一集吗？下方留言。有人告诉我，我们就找鲸鱼拍给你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看到第4个影片，大家觉得如何？可以告诉我你的想法哦。那我们马上看最后一个影片吧，我觉得最可怕的来了，3、2、1，Go！好，我们再看最后一个影片吧。最后一个影片呢，就是大家先看，待会再解释。我觉得直接看好了。好，再来大家解释比较有感觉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影片吧，来哦，3、2、1，看我再解释 ，Let's go。 When he came upon 2 killer whales swimming 两个杀人 together, 鲸， for some reason they seem to be circling the area. You see, 两个杀人鲸在追一个妈妈海 Unfortunately, 獭。 the hungry whales had already gotten her pup. 妈妈海獭上船，因为她的小孩被吃掉了。他小孩被那2个杀人鲸吃掉，所以呢，他现在在逃难。拍的人就带那个妈妈海獭走，这样脱离那个杀人鲸的那个范围。 After she was safe, in a truly heartbreaking piece of video, the mother otter begins crying out for her lost pup, who 他 will 其实他 never 小孩都在 return. 哭这样。在听哎。好可怜哦。你找他小孩。你追过去了，你被吃掉了，好可怜哦，哭哭。我看完了，我觉得他最后哭那边真的是很心碎的一个画面。对，他可能在叫他的小孩，因为弟弟刚刚听到那个声音，他有一直歪头。这是今天看到最惊悚又最可怜的一个画面。对，大家看了有什么想法，可以下方留言哦。会不会有人看了已经哭了？因为这个很多人看了都哭了。对，因为他那个，可是我觉得这个就是大自然的生存法则啦。食物链。对，就是没有办法，因为就是他们在海里面就是环环相扣啊，但是很可怜啊。对，好，大家看有什么想法可以告诉我们哦。好，那你给他 heartbreaking 指数，我给他30颗星，这太难过了。30 points， 那我给他18.9颗星，心碎指数，我觉得真的超可怜的，又觉得真的是大自然的那个生存法则啦，那没办法，他们是食物链。好，那我们看到今天的影片啊，大家觉得我可以留言告诉你的想法，关于这个水獭的小孩被吃掉，所以妈妈哭了一个画面。OK， 好，记得你的想法哦，跟起来。好，没错，那我们今天看完了5个钓鱼时拍下的这种恐怖的惊悚瞬间啦。那你今天看到这5个，哪一个最印象深刻？哪一个你觉得最可怕？我分2个，一个是难过指数，一个是惊悚指数。好，难过的话就当然最后一个，那个妈妈找小孩，她小孩被吃掉了。然后惊悚的话，我觉得是那个第一个影片，就是那个女生手被咬，因为我觉得那个是真真实实发生，就是她如果真的那个鲨鱼把她拖下去的话，应该是可以的，所以我觉得那蛮惊悚的。我自己看完呢，就觉得倒数2个最印象深刻了，就是那个鲸鱼落在旁边，这样嘣出现的话，哇，
就整个大海恐惧症爆发，然后感觉好像就是感觉会死掉，感觉会不能呼吸耶。如果鲸鱼在旁边出现的话，压迫感很重。对，还是喊超大声，像那种什么巨人、进击的巨人旁边那种感觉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小孩被吃掉，就觉得很可怜，然后那哭泣，好可怜。你的眼泪呢？有点干了。大家看完今天这5个钓鱼时发生的恐怖瞬间，你觉得哪一个最恐怖、最印象深刻？可以留言告诉你的想法哦。那大家想看就是恐怖瞬间的影片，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其实还有非常多这种恐怖瞬间的影片，我们都可以再拍给大家看哦。想看怎样的影片，留言告诉我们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了。如果喜欢的影片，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去开小铃铛，然后记得追踪我们的 IG， 加入我们频道会员，然后记得影片按赞哦，按赞按起来，然后记得加入我们频道会员，然后加入我们的赖公账号迪卡。OK， 好，还有我们的包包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